首先的话呢，我们做出来哦，第一个是希望说能够长得像这样子啊，哎，各位可以看到哈，也就是说呢，可以跟我们这个右下角这边的这个月历有点像啊。当然了，我甚至我将来我假设我把这个2021年把它改成7月的话 ，Enter 哦，底下的话也会跟着变动啊，比如7月1号应该是礼拜四吧，哈，礼拜四没错。那七月的话有几天呢？七月有31天，所以这边也有31天。那以此类推，当然你这边输入8的话，就变8月，8月的月历也会出现，有点类似。假设我今天呢要动态的哈、显示出一个这个每个年份年月的这个月历的话，那我该怎么做 ？OK 哈、所以类似像这样。那各位可以看一下啦，基本上我大概预告一下、最后呢，我们会需要用到的函数哦，哇，你可以看到，基本上的话哈、会用到第一个叫 column， 第二个叫 row， 第三个的话呢哈、叫做偶尔，第四个叫 if， OK， 然后把这些条件呢放在这个里面，就可以变出我们要的结果啊。另外还有一些东西，哪些东西呢？比如说我想要知道说呢，我这一个位置应该为什么会放在礼拜四，那就是这个地方会用到 weekday。OK， 好，那另外的话，我怎么知道每个月的最后一天，就是每个月总共有几天的话，那我可以怎么？我可以先取得下个月的那一天，然后把它减一天，减一天不就是，比如说下个月8月1号减一天的话就是7月31，那我就把31的那个日的部分把它取出来，所以会用到 day 函数。OK 齁，那基本上大家会用到这些函数啦，所以你会发现哦，这个练习呢复杂度相对的会相对比较高一些些啦齁。那首先的话呢，我们按部就班来看，如果像第一个哦，我们先解决输出一个表格的问题。那所谓的输出一个表格的第一阶段第一个步骤，假如说我今天希望哦，先把这个表格里面先填上数字，填1、2到7，然后再来就8，这边到14嘛，好，以此类推，然后应该这个到42。假如说我今天要填一个表格数字的话，啊，当然呢，一般我们就填1的，好，直接填。那当然你 Ctrl 键按住，可以向下填，来向右填的话，它会自动加1啦。不过问题来了，如果向下的话呢，它还没办法达到我们要的效果。所以呢，如果我说我今天希望呢向右向下自动把1到42产生的话，这个时候你需要哈学会几个函数。第一个的话呢，你会需要用到我们这个类别里面的话，有个查阅与参照，好，里面的 column 函数按确定，好，直接里面不用填 reference， 按确定就可以了。那这个指的就是你现在所在的这个储存格在第几栏，那你把它向右，有没有？你会发现哦，但它不是产生的是 A 栏啊，它是产生的是一数字哦，第几栏的意思哦。然后向下，你会发现向下呢，它还是1到7哦，也道理很简单，因为它只会去抓取储存格所在位置的哪一栏。OK， 那这样我们其实可以取得它在哪一栏的这个相关讯息。可是问题，如果我今天想要向下呢，它可以自动帮我怎么样？应该是这个7，下一个应该是把下面这个加7的一倍，再来7的两倍，7的三倍，以此类推。可是我要怎么样刚好可以让它加上7的几倍哈、当然第三列一定是不加嘛、就加0的意思。OK， 所以呢，如果我今天呢希望能够有这样的效果、你可能要想到第二个函数叫 row 函数。插入函数里面的话，一样是查阅参照，找到一个叫 row 的函数。OK， 那这里的话呢 ，reference 一样，我们就保持空白，按确定。那你会发现呢，向右、向下，哦、那跟 column 有点类似，不一样的地方是它取得的是目前所在是在哪一列上面。那这个列的话跟什么有关呢？跟要不要加上7的倍数有关。这个是加7的零倍、7的一倍。7的两倍，所以哦，也就是说呢，我们可以先怎么样？先把 row 本身的所在的列先减掉，row 减掉3的话呢，那变0，这个是0倍、就是不加，这个加7的一倍，7的两倍，倍数怎么加呢？其实很简单，后面加乘上
7就可以了。啊，但是记得呢，也要先减掉哈，再去乘。所以呢，如果我今天呢要加上7的几倍的话，那我可以什么减掉之后啊，那但是一样啊，0乘上7还是0。那底下的话，7+7+14+21+最后+35 ，OK。那我们再来就可以再把怎么样，把刚刚的 column 放在前面，好，你放后面其实也可以啦 ，column（C-O-L-U-M-N） 啊。然后呢，我们加上去之后的话呢，哎，这个记得角刮弧，再一个加，好 ，column 加上这个 ，OK。那如果说呢，我今天呢把这个刚刚的1到7的部分呢，把它做出来之后的话，向右1到7，这个没有问题，因为加上0倍。向下的话呢，变成加7的一倍，好，有没有加8、9、10、11，加7的两倍，一直到底下7的5倍 ，OK。那加完之后的话，第一阶段我们就可以把这个数字表格给画出来了 ，OK。第一步啊，但是呢，第二个问题要解决就是哈，我把它改成6月好了。六月的话呢，那六月一号应该在哪里？哎，六月一号在哪里 ？OK， 那我怎么知道？第二个问题是说，那六月到底有几天？哦，那我必须动态的取得。所以呢，如果我今天先把一到这个42表格先画出来之后，在第二个再解决一应该放在礼拜几，然后呢，六月应该有几天？那可是我要怎么样可以得到这样子啊？的这个正确结果哈，这边的话呢，我们需要第二个就是，请各位可以再切到 L 栏这里。那有三个问题了哈，我们把这三个问题得到，那理论上我们就可以把刚刚的问题给解决。首先的话呢，这个第一个，本月的起始日，本月的话就六月，起始日就一号，所以就是2021年的六月一号。那特别注意哈，如果在 Excel 里面哦，你要表示一个日期的话，请特别注意，如果你要把年月日哈三个资料呢，把它凑成一个日期的话，请特别的注意哈，一定要想到有个函数叫做 date，OK， 因为如果你没有用 date 来做的话哈，那它就不会是一个。这个标准的啊，特别注意哦，在日期时间格式里面有个 date 的话呢，就是标准的日期格式需要用到的一个函数哈。那这个时候它呢，你如果要把它格式化标准的日期哦，它会需要有三个资料，第一个哪一年哈，那我们就把游标指向这里，就是2021哪一个月，六月哪一天，那哪一天的话呢，本月其实让我们这个。起始日就一嘛，哦，这个一自己填上去，那你会看到这边有个数字啦。那我讲过了，这个是跟1900年一月一号相差几天的意思，哈，相差4万多天，按确定。那确定之后的话呢，有时候它不会格式化成日期，可能有时候会按右键储存格式，它出来的结果会是一个数字。那你如果要把它恢复成日期的话，这个可能要自己再把格式加上。不过理论上，哈 ，Excel。其实还蛮自动的，它只要遇到类似是日期的格资料的话，它会自动帮你把格式加上去。OK， 好，然后呢，下个月是因为我想要知道到底哈，这个月有几天，六月有几天，那所以呢，我可以用一个比较简单的方法，当然不只是这个方法，另外我还有在云端版本上提供第二个方法，就是你可以用那个 end of day 啦 ，OK， 就是。这个月的最后一天哦，当然如果我不用那个，我可以怎么？可以在这个地方下个月的同一天的话，那我们前面有讲过，你可以用 eday 函数，这个日期一个月之后，然后按确定，那就7月1号 ，OK。那我们只要把这个日期减一天，所以等于这个日期减掉一天，那当然得到应该就是六月。30 ，OK 哈，有没有？那如果是七月的话，就7月31。可是我要的并不是，最后这个完整的日期，我只要知道说几天哦，所以我只要知道最后这个天的部分的话，那我可以在这个公式哈，外面再包一个 day，D-A-Y， 好，我只要天的部分的话，
那我就可以把它包起来，打个勾，这样的话它就留下30。不过你想说，哎，为什么会这个变成1900年的1月？因为它把它辨识为日期，所以我们只要按右键储存的格式啊，把它改成通用就可以了。这样的话呢，就知道说啊，这个月哈6月份呢有30天。OK， 那最后的话呢，哎，知道有30天了，所以理论上哦，30以后的这些相关数不能出现。那应该在哪里？应该在礼拜几？那礼拜几我怎么知道6月1号是礼拜几？那我可以插入函数呢，用日期时间函数里面用 weekday 啊 ，weekday 的话是取得什么？取得这个6月1号它是礼拜几，按确定。哎，礼拜几我讲过哦。当然你这边其实不需要格式啦，按右键储存格式。如果你要礼拜几的话，你可以把它改日期里面的星期几或周几。啊，它会格式化，不过理论上里面放的还是3的数字，只是说表面被格式化。那我们这个地方不需要格式化。那3的话呢，理论上应该是放在哪里？放在123，放在这里。也就是说它从这个位置移到这里，哦，移动几个位置，移动其实移动两个位置啦，它本身就有一的嘛，哦，所以特别注意哦，将来的话你就可以把这个位置移过来，哦，然后呢理论上是应该什么，把它减掉这个数字之后，再把它原来有的一加回来，所以减掉3+1，哎，那就会放在这个位置。OK， 那我们就可以把那个月历部分呢给完成，哦，所以请各位试试看，我刚刚重点回顾一下：一，先用 current； 二，用 row 加上7的几倍；三，分别得到本月，哦，跟下个月第一天，再减掉一。得到日的部分，再用 weekday 知道这个位置的部分。那我们待会呢，再把这个月历，欸，把它做出来，哇，这样就 OK 了，哦，所以请各位先试试看。那待会我们再往前推进，哦，请各位试试看，哦。